太哪听得下这些，举起榔头就砸了下去。但随着一阵碎裂声，角落的瓷砖被砸得粉碎。刚太的理智终究战胜了心魔，连环杀人狂15分钟便被警方绳之以法。女人的表现惊呆了警察厅厅长，他决定支持全九建立黄金时间队，在最短时间内拯救被害人的生命。尽管全九依靠超能力破获了案件，但刚太认为对方只是运气好。对于3年前的事情，他依旧耿耿于怀。第二天一早，全九便抽调了一批警力，组建了部门，其中包括黑客高手李小白、举止干练都奇燕、处决横桑朴刚泰、资深刑警郑在镐。队伍刚刚组建，112报警中心便接到了一个紧急案情：7岁男孩报警称妈妈要杀了自己，此时他正躲在洗衣机中。起初，警员以为是孩子的恶作剧，可通过呼吸的声音，全九发现男孩不但受了重伤，而且随时都有生命危险。7岁男孩向警察求助，他被妈妈一刀捅伤了肚子，只能躲在